天来跟大家聊聊明星网红品牌。都说宇宙的尽头是带货，古有明星代言，今有网红带货。卖东西可以说是流量变现最常见的方式。咱们国内的明星网红带货呢，可能是出于操作难度和变现路径长短的考虑，带的主要还是别的品牌的货。而国外的明星网红呢，积累了粉丝之后，则更喜欢创建自己的品牌。与其替别人的品牌代言，不如把影响力转化为自己的生意。这股风潮在近几年达到了高峰。据统计呢，2021年有19个明星美妆品牌诞生，2022年有18个，这是过去几十年的新高。光是美妆这一个领域，明星创立的品牌在2023年合计销售首次就突破了11亿美元，年增长率高达57.8%，增速远超美妆行业平均水平。那除了美妆呢，明星服饰、护肤、酒水、餐厅、生活方式等品牌也是层出不穷，可以说是谁都想来分一杯羹。不过呢，同样是怀揣着泼天的流量杀入商业世界，有的人呢赚得盆满钵满，有的人呢却摔得灰头土脸。那前者代表性的品牌呢，有蕾哈娜的 Fenty Beauty、金卡戴珊的 Skims， 后者呢那可就多了去了，很多明星品牌昙花一现，甚至大众连听都还没听过就已经凉凉了。而且呢，我们还发现有同一个明星做一个品牌成功，另一个品牌却失败的案例。同一个品类，有的明星能做成功，换个人就不行了的案例。还有一些品类可以说是明星滑铁卢，做一个黄一个。那这是为什么呢？流量在品牌建设中的作用到底是什么？如果流量不是万能的，那品牌成功的秘密又是什么呢？如果让你来投资一个品牌，你最看重的因素是什么？今天呢，就让我们带着这些问题，好好的盘点一下这些年出圈的明星网红品牌，看看他们是怎么成功，或者是怎么翻车的，从中总结经验和教训，也帮助大家理解品牌背后的支撑要素。如果你正在做品牌创业，或者你的企业正在进行品牌化的转型，这一期千万不要错过。还是老规矩啊，这期的干货很多，先点赞收藏，回头慢慢看。咱们先来看看明星网红品牌里的成功选手。在这个赛道中，有2个名字绝对绕不过去，一个呢是流行天后蕾哈娜的 Fenty Beauty， 另一个是真人秀女王金卡戴珊的 Skims。 一个呢代表了美妆界的现象级成功，而另一个呢则是服装领域，准确的说是塑身衣领域的突出典型。我们来深挖一下这2个品牌，看看他们成功的奥秘何在。先来说 Fenty Beauty。 那2017年 Fenty Beauty 一上市就轰动业界，当时宣传的最大亮点是40种色号粉底，一网打尽所有肤色。要知道呢，在此之前很多大牌粉底液最多呢就只有10几个色号，而且深肤色的人群呢长期以来都是被忽视的。那蕾哈娜本人呢是黑人女性，她深知这种痛点，于是粉体一出手就以包容性作为自己的核心卖点，直接击中了市场空白。对此呢，市场的反响也是相当的疯狂。据报道呢， Fenty Beauty 上线的第1个月就创造了1亿美元的销售额。2018年，它成为美国高端美妆市场销量第1的品牌，全年销售超过5亿美元，创立仅1年多，估值就达到了近30亿美元。Fenty Beauty 最大的投资人 LVMH 集团的老板阿尔诺就曾经亲自夸赞，这是一个难以置信的成功。那蕾哈娜本人呢，也是凭借着 Fenty Beauty 成为了全球最富有的女歌手之一，因为她的财富主要来自于这个品牌，而不是歌唱事业。Fenty 的成功秘诀呢，主要是体现在3个方面。那第一个呢，就是产品力。Fenty 背靠 LVMH 的供应链，产品本身质量过硬，又具有差别性。40色的粉底只是开始，此后 Fenty 不断的推出热门单品，每次都用不同肤色、不同体型的模特出镜，建立起一个多元、美而平等的品牌形象。那第2点呢，是蕾哈娜本人的参与度非常的高，她亲自参与产品开发、命名、广告创意等各个环节，甚至在超级碗的表演当中呢，还不忘给自家的粉底带货，一度导致网站瘫痪。消费者能感受到这是他用心做的品牌，而不只是挂一个名而已，自然就对品牌更加的信任。第3呢，是强大的渠道合作。同样是因为手握着 LVMH 的资源， Fenty 从一开始就和美妆零售巨头丝芙兰独家合作，一上来就把产品铺到了全世界30多个国家，双方强强联手下，销售网络和声量瞬间覆盖全球，这可比自己一家家门店慢慢铺要快得多。最后呢，还值得一提的是 Fenty 效应。Fenty 的爆红呢，逼得其他的美妆品牌纷纷跟进，一夜之间，业界开始流行推几十种色号粉底，生怕被淘汰。这说明了蕾哈娜的品牌呢，它不仅赚了钱，而且改变了整个行业的游戏规则。成功不再仅仅来自于明星的光环，而更来自于这个品牌填补了市场空白，树立起了一个新的行业标杆。
接下来再来看看金卡戴珊的 Skims。那如果说 Fenty 抓住的是美妆消费者的痛点，那么 Skims 抓住的就是女性日常穿着当中一个刚需但不爽的领域——塑身衣。以往我们提到塑身衣呢，大多会让人联想到不舒服、紧勒、卡肉或者是老气，但咱们金姐给它玩出了新的花样。首先呢 ，Skims 从产品设计上就强调舒适、包容和时尚感。他们提供从 XXS 到 XXXXL 的码数，颜色呢也有多种的裸肤色调，力求各种身材、肤色的女性都能找到合适自己的款式。金姐自己呢是以丰满的曲线而闻名的，她自己常年穿塑身衣塑造红毯造型，如今直接推出自己的改良款，让粉丝可以一键同款身材管理。这种强烈的相关性，就让消费者觉得，哎，你是真的懂我们的需求。Skims 创立于2019年，短短几年内增长惊人。2023年最新一轮融资后，估值飙升到40亿美元，而且呢，预计于今年上市。要知道，这可是一个主营塑身衣这样一个很小的品类的公司，能做到独角兽级别，可以说是相当不易。那 Skims 成功的关键呢，同样不仅仅在于咱金姐的名气，而是在于产品定位和商业操作的到位。首先呢，产品本身的质量和口碑不错，不少的顾客呢反馈 Skims 的面料和裁剪呢比传统的塑身衣要舒服，而且款式也很时尚，还可以外穿搭配。那社交媒体上呢，有很多博主穿着 Skims 搭配自己的日常服装，粉丝买来之后感觉物有所值，这就形成了复购和自来水的案例。其次呢，金姐之前多次创业失败，这次呢吸取教训，找来了经验丰富的合作伙伴，与他共同创立 Skims 的 Emma Brand 和 James Grant 在时尚零售领域是非常有经验的企业家，这保证了 Skims 在供应链、营销和融资上都有专业操作，而不仅仅是拍脑门来决定。再次呢 ，Skims 自创立以来也在不断的稳步扩张自己的品类，从最初的塑身内衣拓展到了现在的居家、睡衣、泳衣，甚至计划进军男装。今年2月呢，又和耐克签署了合作协议，进入了运动服饰这一领域，不断的新品类拓展，保持了这个品牌的新鲜感和增长点。更难得的是 ，Skims 成功避开了网红昙花一现的陷阱，而是真正把自己当做一个长期品牌在经营。I do go to every board meeting and I am in every strategy meeting. 金姐呢，经常在采访当中表示，她每天都会参与 Skims 的业务，包括设计和市场营销决策。这种投入程度让消费者有理由相信，这不是哪个快时尚公司贴个明星名字的速成品，而是一个有长期愿景的品牌。因此呢 ，Skims 赢得了投资人和消费者的双重认可。那总的来说呢 ，Fenty Beauty 和 Skims 的成功告诉我们，明星光环加上好的产品，加上专业的运营，才能产生巨大的化学反应。明星光环呢，带来了初始流量和信任背书；好产品带来了口碑和留存，而专业的运营则带来了规模化和资本的青睐。这三者缺一不可。接下来我们要看的呢是硬币的另一面，那些看似同样条件齐全却花样翻车的案例。先声明一句啊，我们在这里分析失败呢，并不是幸灾乐祸，而是为了汲取教训，寻找原因。所以戴好理性的眼镜，我们一起来深挖。前面讲了 Skims 的成功，其实呢，金姐同母异父的妹妹 Kylie Jenner 也是一位成功的企业家。Kylie 呢，以美妆品牌 Kylie Cosmetics 起家。那作为一个草创于2015年的美妆品牌，它的起点非常简单，甚至可以说是简陋，就只有几支唇彩套装。当时呢，Kylie 在社交媒体上预告发售，几分钟内就售罄了，引发了巨大的轰动。这和 Kylie 本人在年轻群体当中巨大的号召力是直接相关的。当时粉丝们疯狂涌入她的网站抢购，甚至还造成了服务器的瘫痪。那2年之后呢，福布斯报道该品牌估值已经达到了8亿美元。Kylie 本人不到21岁就坐拥巨额财富，被封为白手起家最年轻的女亿万富翁。虽然这个称号后来有争议，但是也足以说明她的财富增长之快。2019年，她以6亿美元的价格卖出公司1半的股权给美妆巨头无窠体。可以说 Kylie 成功将自己的名人效应完美的货币化，建立了一个年轻、时尚、社交媒体驱动的美妆品牌。那如此辉煌的战绩呢，让她在2021年高调推出个人泳装系列 Kylie Swim 时，外界也一度认为这将是又一个秒空的爆款。毕竟她随便在 Instagram 上发几张比基尼的美照都能收割上百万的点赞，何况现在是卖同款泳衣。然而现实给了她重重一击。Kylie Swim 上线后没多久，社交媒体上铺天盖地的全都是吐槽的声音。主要的问题呢，可以总结为3个字：质量差。
那许多 TikTok 和 YouTube 博主买了泳衣之后去做测评，发现问题多多，布料非常的薄，几乎是肉眼可见的透视，剪裁呢也很奇怪，不提供应有的遮盖，而且做工还很粗糙，到处都是松松垮垮的线头。一个叫 Brianna Relay 的100万粉 TikTok 网红连发2条吐槽 Kylie Swift 泳衣质量的视频，获得了数千万的浏览，评论区全是一起吐槽的。很多人表示自己花10刀在SHEIN上买的泳衣都比 Kylie Swift 的质量更好。更糟糕的是，这样的反馈出来之后，品牌方几乎没有任何的正面回应。Kylie 本人呢也保持了沉默，没有公开解释或者是承诺改进。结果呢可想而知，消费者迅速失去了兴趣和信任，大量差评直接劝退了后续的潜在买家。Kylie Swift 的首次上新呢勉强卖出了部分的库存，但后续再无新品。官网和社交账号呢也逐渐的沉寂下来。有报道就称呢，凯莉的团队后来干脆放弃了这个商标，任由其悄悄力亡。短短几个月的时间，一个原本自带巨大光环的新品就这样迅速的凉凉。可以说 ，Kylie Swift 成为了明星品牌教科书式的失败案例，那就是粉丝再多也经不起品质那胯。这样同人不同命的案例呢还有很多，比如说 Selena Gomez 的美妆品牌 Rare Beauty 同样大获成功，但她后来推出的健康冰淇淋品牌却惨遭滑铁卢。不到1年就销声匿迹，而寡姐斯嘉丽·约翰逊呢，之前和前夫在巴黎开了一家爆米花店，开业的时候也是声势浩大，最后呢也是渐行渐远，渐无声。反倒是在疫情期间推出的护肤品牌 The Outset 在丝芙兰目前卖的还不错。包括我们前面分析过的成功操刀美妆帝国的蕾哈娜，在转型进军其他行业的时候呢，也是遗憾折戟。Fenty Beauty 大获成功之后，蕾哈娜乘胜追击，和 LVMH 集团在2019年合作推出了高端时装品牌 Fenty， 试图在奢侈时尚领域呢开拓新的版图。然而，这个豪气十足的计划最后却草草收场。不到2年时间，Fenty 时装品牌就宣布暂停业务。LVMH 官方的说法是要等待更好的市场条件，但是业内呢普遍解读为销量不佳，经营困难，只能偃旗息鼓。那为什么蕾哈娜在美妆领域如鱼得水，在奢侈时装上却遭遇了滑铁卢呢？原因可以归结为以下几点，而且这些坑呢可以说是非常的具有普遍性。那第一个呢是价格和定位。Fenty 时装作为一个奢侈品牌，定价昂贵，动辄几百上千美元一件衣服，这对蕾哈娜的大批歌迷和普通年轻消费者来说门槛太高了。她在美妆和内衣领域取得的追随者未必消费得起她的高丽时装，这也就是说呢，品牌定位和她原本的粉丝基础不匹配，流量呢就无法顺利的转化为该买单的客群。第二个呢是行业差异。奢侈品时装的运营模式和快消美妆的差别极大。奢侈品牌讲究的是每年设计多季新款，办秀，供应链呢要求高质量、小批量，而且呢品牌调性也要持续的维护，这需要蕾哈娜投入大量的时间精力亲自坐镇。再加上一整个顶尖设计和管理团队的支持，蕾哈娜本人虽然有着时尚品味和影响力，但她毕竟不是科班出身的服装设计师，更不可能全身心的投入到复杂的时装业务当中。更不用说那几年她还在忙自己的音乐和其他事业。结果呢，Fenty时装在初试声势过后就后续乏力，没有持续推出让人眼前一亮的作品。LVMH 方面据说呢也没有投入足够的资源去长期培育，首秀之后就没有大的市场销动作了。再加上碰上疫情等大环境的不利因素，最终项目呢是难以为继。可以说这次失败并不奇怪，即便是有 LVMH 的加持，奢侈时尚从来都是最难啃的骨头，何况是对于蕾哈娜这样的新人设计师品牌来说。那第三个呢是聚焦与分散。当 Fenty Beauty 大获成功之后，蕾哈娜同时在经营着3个品牌，分别是美妆、内衣和高奢时装。那前2个呢走平价路线，盈利丰厚，但是第3个高奢项目呢需要持续的烧钱投入，却看不到短期的回报。在商业现实当中，理智的选择是优先保住盈利的业务。所以呢 LVMH 和蕾哈娜决定暂停烧钱的时装线，把资源聚焦到更赚钱的美妆和内衣上。这也体现了明星在商业上的一个抉择，那就是并不是所有自己喜欢的领域都是适合硬闯的，需要根据自己的实际情况及时止损才是聪明的决策。那蕾哈娜的服装梦呢暂时搁浅，但这并不影响她作为一个商业女性的成功形象，反而让人觉得她有魄力能进退。毕竟呢转头看看她另外2个品牌依然是蒸蒸日上，这次失利呢就显得无伤大雅，甚至为她赢得了人生第一次正式失败的历练。通过凯莉和蕾哈娜这2位的对比呢，我们可以提炼出一条规律，那就是明星做品牌并不是万能的，每一个项目是否成功取决于该项目本身的策略和执行，而不仅仅是一个明星能有多红。
那同一个明星可以创造奇迹，也可能跌入坑里。流量是流量，生意是生意，二者并不能划等号。如果说同一个人做不同品类有输有赢，那还能说有运气和时势的影响。那么同一个品类，同样的流量明星去做，却各有成败，那就只能是个人运营能力的体现了。接下来呢，咱们就以美妆和酒水这两个明星扎堆的热门领域来看一看，同一个赛道，有人赢得漂亮，有人败走曼城，究竟原因何在？先来说美妆，美妆呢是明星网红创业最喜欢的领域之一，从国际巨星到网红达人都有人往里跳。根据尼尔森 IQ 的数据呢，近几年明星美妆品牌在美国市场越做越大，占到了彩妆和香水类近3%的市场份额。当然了，繁荣背后呢，也有着不少悄无声息的炮灰。那成功者呢，比如我们前面提到的 Fenty Beauty、Kylie Cosmetics， 还有 Selena Gomez 的 Real Beauty 等。那一些靠美妆视频起家的网红博主呢，也推出了自己的美妆品牌，比如伊拉克网红 Huda Content 推出的 Huda Beauty、Lily Garnish 创业的 Lily Slash 睫毛品牌，市场表现都很不错。而另一边呢，一些明星美妆品牌则几乎没有溅起任何的水花，或者呢就是快速沉没。比如说麦当娜曾经推出过高端的护肤线 MDNA Skin， 价格不菲，但是存在感却极弱，大多数消费者甚至都不知道它的存在。新西兰歌手 Nord 曾经大张旗鼓发布的限量美妆套装呢，也因为销售策略的混乱而被粉丝吐槽。声势浩大的 Jennifer Lopez 在2021年推出了 JLo Beauty， 一时呢霸榜热搜。但是呢，因为产品定位平庸，而且也没有体现出它拉美裔肤质的特色，在一众大牌抗衰老的护肤品当中，市场表现很一般。还有一些网红达人出的美妆品牌，那就更是昙花一现。TikTok 红人 Addison Reed Item Beauty 曾经靠它的流量卖出过爆款，但是呢，品牌缺乏独特的卖点，最终在与合作方隔阂之后呢，就慢慢淡出了市场。再比如美妆博主 Jaclyn Hill 的个人品牌，因为口红的质量问题遭到了巨大的信任危机，元气大伤。这些案例无不提醒着我们，美妆市场虽大，但是竞争呢也极其的激烈，消费者对产品品质和差异化的要求其实是很高的，流量可以带来粉丝的首次购买，但如果没有过硬的产品品质和配套的售后服务支撑，那品牌注定是走不远的。说完了美妆呢，我们再来看看酒水。酒水可以说是男明星的美妆，近年来扎堆作者不少，酒水利润之高，一旦成功，那就是超大手笔。当然，同时呢，这也是一个暗藏风险的江湖，失败的案例远多于成功者。咱先来看看积极面。那近几年呢，有2个令人瞩目的交易，都是出自于明星酒类品牌。第一个呢是乔治克鲁尼和他的友人们在2013年创立的龙舌兰品牌 Casamigos， 短短4年就做到了全美增长最快的高端龙舌兰，于2017年卖给了国际酒业巨头 Diageo， 交易总价高达10亿美元。据说呢，克鲁尼也因此成为了当年全球收入最高的男演员，因为卖酒挣的钱那可比拍电影多得多了。第二个呢是瑞安雷诺兹在2018年入股的 Aviation 金酒，同样是在2年内业绩翻倍。2020年这个品牌也被 Diageo 收购，价值高达6.1亿美元。这2个成功案例共同点很明显，那就是明星他不仅仅是挂名代言，而是真正的深入的参与到品牌的打造当中。克鲁尼呢，据说跟他的合作伙伴们为了研制理想的口感，试验了无数个批次的龙舌兰，精心的调整配方。而雷诺兹呢，则是亲自投入到市场营销当中，利用他的幽默人设给品牌打造广告，大大的提升了品牌的曝光度和好感度。他们进入的酒品类呢也很有讲究，都是属于高端或者是超高端的细分市场，利润空间非常大。而且这个市场呢，由于常年是由几家大公司主导的，缺少个性品牌，那明星的介入呢，反而是赋予了品牌独特的故事。比如说 Casamigos 是西班牙语 Casa de Amigos 的缩写，翻译过来呢就是朋友之家，主打的是3位好朋友在墨西哥打造自家私酿的概念。那这些元素的结合呢，就使得品牌有了差异化的卖点和溢价，最终赢得巨头青睐，高价收购。但并不是每个人都能在酒水界这样一醉升天，大部分明星酒类产品的反响平淡，甚至是直接失败。那举几个例子，比如说说唱歌手 Drake 曾经推出过一款威士忌 Virginia Black， 尽管他本人极力宣传，但是市场反馈非常一般，目前呢基本也是销声匿迹的状态。歌手 Justin Timberlake 呢也曾经与人合作推出过901龙舌兰，这个名字呢源自于他的家乡区号，但是销量也不怎么好，后来呢并入了别的品牌。
传奇歌手 Bob Dylan 的威士忌 Heaven's Door 口碑倒是不错，但是呢，它属于小众经营，并没有掀起大的风浪。而真正的翻车案例呢也有，比如饶舌歌手 Nelly 当年出了一款能量饮料，叫做 Pimp Juice， 这个名字呢翻译过来就是皮条客果汁，可以说是非常的不雅。它后来呢因为名字的争议和口味问题也是昙花一现。还有一些明星葡萄酒，很多呢就只是贴个名字卖情怀，酒的质量一般，也没有配套的品牌故事，那热度一过呢就是滞销的状态。一个典型呢是影星 Amber Rose 出的香槟牌子，噱头大于实际，被调侃还不如他自己爱喝的别家香槟，甚至连大名鼎鼎的嘻哈天王 Jay-Z 早年也在投资酒水品牌上吃过亏。酒水行业的成败和美妆行业其实非常的类似，那就是光有明星的名字呢，其实很难长期支撑销量的，因为首次购买呢可能是源自于偶像光环，但是复购和口碑那就必须要靠产品本身了。我们前面讲的呢，不管是美妆、护肤还是服装、酒水，都还算是有输有赢，喜忧参半。而有些品类和行业却可以说是明星创业的黑洞，做一个死一个。首当其冲的就是餐饮行业。那无论中外呢，餐饮行业都是明星最爱尝试，却也是摔跟头最多的副业。或许是因为餐饮表面上看门槛不高，现金流快，而且明星的开店自带 IP 效应，开张时经常是大排长龙，让很多明星心动。但是残酷的现实是，餐饮业的竞争和管理难度远超想象，菜品口味、食品安全、服务品质、选址租金，这样样都是需要操心的。明星自己不可能长期坐镇后厨或者是大厅，就全靠请团队来打理。而团队的能力呢良莠不齐，加上有的明星忙于演艺事业，无法投入精力，一开始的火爆很快就可能因为口碑下滑而客流锐减。当明星新鲜感过去，餐厅就会暴露出平庸的一面。这个时候如果没有真功夫留客，那很快就会撑不下去。上世纪90年代，好莱坞巨星集资开了一家叫 Planet Hollywood 的餐厅，一开始也是明星站台，门庭若市，像阿莫施瓦辛格、布鲁斯威利斯的一众巨星光环加持，全球的粉丝都跑去打卡。但是呢，热度退去，很快就只剩下一地鸡毛。几年内经历了多次破产重组，全球门店关的只剩下几家。这样的例子呢，还有小甜甜布兰妮的 Nina 餐厅、General 的 Madras 等等。那国内的例子就更加的层出不穷了。前几年不是流行一句话吗？就是明星们不是在开火锅店，就是在去开火锅店的路上。一窝蜂的明星火锅潮把市场推向过饱和，很多根本没有餐饮经验的明星，通过加盟的方式跑马圈地，短期内呢自己倒是赚了不少，但是长期却让加盟商血落无归。一地鸡毛之下，明星餐厅火不过3年，成为了行业写照。那除了餐饮呢，还有一些领域明星也扎堆过，但是呢也是收效甚微，比如说实体零售。很多明星开过买手店、潮牌店，有一些靠明星偶尔现身撑场还能维持，更多的呢则是因为选品和管理跟不上而关张。再比如教育培训，有的明星呢开过才艺学校、表演班，起初也是噱头十足，长期看呢口碑和教学质量才是关键，很多后来呢也是默默关门了。还有一个呢是科技创业，这算是少数明星尝试，但是呢大多数都折戟的。比如说鹰眼的扮演者杰瑞米·雷纳呢曾经搞过一个自己的社交 app， 结果呢因为机制设计的漏洞而被网友疯狂的恶搞，逼得他不得不关停应用并且道歉。一代网红鼻祖帕里斯·希尔顿当年也曾推出过一款社交 app， 基本上呢也是无人问津，悄悄下线。明星要在科技赛道成事，那需要的就不仅仅是钱和名气了，更需要真正的懂技术，或者呢是有靠谱的团队，否则一定是难以为继的。所以呢，除了少数以投资人身份参与的，我们很少听说明星创业出独角兽科技公司的。总结起来呢，这些集体阵亡区告诉我们，商业世界对明星来说其实并没有想象中那么友好，流量带来的只是短暂的高光，想要长期赚钱，需要的是精耕细作。而有些行业呢，偏偏是需要勤勉运营的苦差事，明星们往往没有足够的时间和专业度去长期投入，于是呢，就只能是一哄而上又一哄而散。但是这些明星翻车的案例，从另一个方面也表明，流量并不是万能的，商业规律不会因为你是明星就对你网开一面。而我们这些没有流量的普通人呢，也不用太过焦虑，毕竟归根结底，一个品牌要长久的成功，本质上还是要回归商业最基本的4要素：产品、渠道、服务和经营。那接下来呢，我们就一起来回顾一下这几个要素是怎么左右品牌的成功的。第一个，产品力。不管你是多大的腕儿，产品不好，终究是走不远的。粉丝的好奇心和支持欲呢，最多只能撑起第一次的购买，决定能否长久的是产品的质量和对用户的价值。那 Kylie Swift 的例子就很典型，
质量差了，一次性就把粉丝的好感耗光，不仅品牌做不下去，也让凯莉本人的口碑翻车。反之呢，Fenty Beauty 它的产品给力，色号贴心，才能有高复购，并且不断的拉新，让路人消费者也成为自来水。所以明星做品牌不能偷懒，要投入对产品的打磨，否则光环再亮也留不住人。第二个呢是渠道和供应链，明星初期自带流量，可以通过社交媒体直接触达消费者，这是天然的直销渠道优势。但是要做大，传统的供应链和销售网络一个都不能少。看看 Fenty 背靠 LVMH， 从生产到全球丝芙兰铺货一气呵成。Skims 呢虽然是电商起家，但现在也在积极的筹备实体店，并拓展新的品类。很多明星品牌失败在于它没有打通这些幕后环节，要么呢产品跟不上，供货断断续续，要么呢物流仓储出问题，无法及时交付，要么呢不会选渠道，只会在网上吆喝，却不上主流的零售平台，导致销量的天花板非常的低。流量带来的关注是一时的，品牌要走得长远，就必须要建立起可靠的供应链和销售渠道。第三个呢是服务与体验，这一点呢经常被忽略。明星和粉丝互动多了，常常会觉得粉丝对自己有着天然的宽容度。但是我们要知道，在商业场景当中，消费者花了钱，他期待的一定是一个好的用户体验。比如产品遇到问题时，客服是不是能够及时回应，退换货是否方便，品牌对反馈是否重视，这些都会影响用户的体验感。那 Kylie Swims 的失败呢，部分也在于此。大量投诉出来之后，公司并没有积极透明的处理，这就让消费者感觉自己被敷衍了。那反之呢，做得好的品牌会非常的重视用户社区的经营和售后服务。比如说一些网红创立的化妆品品牌，他们会主动的参考粉丝建议，去改进自己的配方，推出粉丝票选的新色号等等，让顾客有参与感和被重视感。这些服务细节实际上构筑了品牌的口碑和忠诚度。不管是谁做品牌，不要把粉丝当成是理所当然的韭菜，而要把他们当作是真正的上帝。你服务好了，上帝才会一直眷顾你。第四个呢是经营能力，这是一个大老板思维的考验。那经营品牌和经营个人事业呢，虽然有相通之处，但是呢也有很大的区别。明星的个人事业往往是人设驱动，就是只要维护好了自己的形象和热度就可以了。而品牌的经营呢，则是涉及到战略规划、团队管理、财务把控的一整套的企业活动。有的明星呢非常聪明，懂得找专业的经理人来打理生意，自己只要抓大方向和品牌调性就好了。比如蕾哈娜呢，让 LVMH 的团队来运作供应链，自己负责决策产品创意，这样的分工呢，就让专业的人做专业的事，效果就很好。但也有的明星呢过度自信，什么都想亲力亲为，却没有相关的经验和能力，结果呢就是决策失误导致品牌的失败。要么呢就是走向另一个极端，直接撒手不管，只是偶尔出来拍个广告，所有的运营都交给团队，这又导致了团队各自为政，品牌呢也没有很好的效果。经营能力不仅仅是指明星本人，也指他所能借助的团队能力。比如像杰西卡·阿尔巴的 Honest Company 上市的时候，被称道的一点就是他组建了一个强大的专业团队，从产品研发到市场营销都有行家，把他的明星效应转化成了真正的市场竞争力。反之呢，如果一个明星企业内耗严重，管理混乱，那么再好的起点也可能败光。归根结底呢，我们可以说，流量可以造就一时的轰动，但是要打造长久的品牌，靠的一定是踏踏实实当一个企业去经营。这和普通创业者其实没有什么本质的区别，甚至明星创业呢还要更难一点，因为他们的一举一动都暴露在聚光灯下，容错率更低。一旦品牌或者决策翻车，媒体和大众就会放大嘲讽，这样的压力是普通创业者不会有的。因此呢，明星要想在商业上善始善终，就更需要谦逊学习，尊重商业规律，不能仗着粉丝多就无视基本功。而对我们普通人来说呢，少了明星的光环，反而更要把产品、渠道、服务、团队这些基本功打好，才能胜出。这或许也是这些故事给我们的启发。在商业的赛场上，流量只是起点，产品和品牌才是终点。感谢您的观看和陪伴。如果你喜欢今天的内容，别忘了点个赞并分享给朋友。也欢迎你在评论区跟我们聊一下，你有没有为明星品牌买过单，体验如何呢？你觉得哪位明星是最有可能把品牌做长久的？我们下期再见。